下辈子要当你的初恋。其实早就已经想选你了，从进别墅第一天我就喜欢你。你喜欢我啥呀？我比较喜欢的男生是欧东华。你脸过啊，我捏着你。你太不了解我了，以后不用对我那么上心。你并没有你表现出的那么信任我。我说这件事情从头到尾就是吕国义一个人的错。你觉得我好想跟你说话吗？我是解释给你看，今天你是误会了。作为一个女生，我保护欧东华保护了整整将近一个月，伤痕累累的那一刻的时候，我好难受。拜拜。我知道你很在乎，但是我不在乎。对啊，我什么都不要了，我就要你。吕国义在的时候，我觉得他可能没有那么重要。当他走了之后，我才发现我好像离不开他。其实从头到尾对你的感觉一直没有变过。我亲爱的 CP 先生，很感谢在别墅里对我的照顾。如果是新组 CP 的话，我会选你。放心吧，我们会在一起的。